你常常少说一段，我用心在深看不出来、哎、呀，当你真意分出了我之外的温暖，两人的心不凡，成三人无机不堪，我试着填满心却一再少一块，就算我对你的爱深得像一片海，重的我放不开，真的我真的不会爱，还是烧痛我双手的烟火，却已为你灿烂了黑。甜蜜常常少说了一段，我用心在深看不出来、哎、呀，当你见一分除了我之外的温暖，除了忘我祝福我能怎么办，除了忘我祝福我能怎么办，我对你的爱就算像一片海，冲得我放不开，亲爱我的我没事儿啊，我去唱会儿歌啊，我一个礼拜一精神病啊。唱的不错，就是表情痛苦一点，我让猴打了，我真没事儿，我真没事儿啊，我真没事儿，我大姨妈呀。你好像是让我踩脚了。有的事儿我都他妈的忘了，但这事儿我始终记得。有一天我妈吃完饭问我，儿子，我瞅你挺那么闹心。我说，在我的想象中，有一双滑板鞋，贼拉格路，贼拉板着跳舞，杠杠的。整个哈尔滨我都找了，金太阳里边都鸡巴没有。他说你别着急，你过两天你再瞅瞅啊。没事儿。礼拜天我好信，我又出去啥嘛？姚嘎都找了，还是都鸡巴没有。给我都他妈气急眼了，我又上别地方了，我他妈上大庆去找去了。这里的人叫他大庆之都，都他妈都天黑了，我去你妈，我不找了。我走的时候我他妈夜市出摊了，哎呀我操，滑板鞋，我的滑板鞋时尚时尚时尚最时尚，贼拉格住贼拉板，让我他妈的狠透了，打出了滑，打出了滑，在大马牙路上打出溜滑，月光下有一股劲儿是奔我的脚丫子，我感到一股劲儿他妈的捂住我的脚腕子了。有了滑板鞋，天黑都鸡巴爱谁谁，我他妈我受不了了，我控制不了我自己的双腿，一步两步，一步两步，一步一步似爪牙似魔鬼的步伐，像老妖怪来了，像广场舞大妈。我打出溜滑，我就打出溜滑，我自己给自己拍的时候，我感觉我太得劲了，我都他妈的要尿出来了，我呀。我要完成我他妈的最喜欢的秧歌，我在这个美丽的月光下，我在这个大街唱，我告诉自己这是真的，这不是梦，大腿根子都鸡巴掐青了。一步两步，一步两步，一步一步像爪牙，像魔鬼的步伐，像老妖怪来了，像广场舞大妈。我摩擦摩擦，我打出了滑，我摩擦摩擦，我打出了滑，我摩擦摩擦，我操，鞋底子漏了。完了，我知道我要废了。我跟我妈说我去买课本，管他要50块钱，我他妈鞋还是穿漏了。我妈回家肯定得打我。行了，我不说了，我他妈那得我想账去了。嗯，这是东北版的滑板鞋。听说你哭了，谁哭了？这个叫我的滑板鞋，上一首就咱俩唠会爱啊。唠呗，咱俩唠会呗。你别唱了，你嗓子都哑了。没开弹窗，随便唠呗，行不行？你咋的了？哎呀，你别整那个死劲儿的。我也有的话吧，直播开着，屋里边这么多人，不好意思说。但我说那句话啊，我说一句话，那他妈的世界上三条腿的蛤蟆不好找，两条腿的老爷们不得有的是吗？你老强求三条腿的老爷们，老想中间那条腿长那么长干啥呀？对不
对不对？你咱老这说句不好听，冬天那条腿让人甩。你看你自己说秃噜了，谁也没说你愿意踹，谁也没说你愿意甩呀。那你差那两大唠的，还两条腿的男的没有，三条腿的蛤蟆不好找，两条腿的男的不有的是。你说你这话闹的，我好像我让人踹了似的，我没让人踹呀，我呀，我他妈对事儿都没处过。那你咋的哭泣嚎丧的？搁这都干啥？大脸憋通红，你差啥呀？怎么一米七五大个？现实生活中小姑娘长得贼拉苗条，大长发及腰。没说有一句话吗？待我长发及腰，遮住满身肥膘，即使虎背熊腰，也要冷傲清高。你都这样了，你怕啥呀你？那咋的？世界上没有找不到对象的，没有有找不到对象的老爷们，还没有找不到对象的娘们呢。我看那瘸子、瞎子、聋子、哑巴眼，一个没剩家呀！急什么玩意儿？几年才他妈二十，你着什么急？我今年都35了，我也没着急找对象。熊仔，别生气了，我也没着急那个一会儿，我也没明天。明天早上，我给你，邮几条烟去，省着你老哥家，你跟他张张搂搂的没有烟抽，完我搁这边我发着视频，我气你。别闹了，我找着烟了，我有烟了，我今天找着烟了，我呀。哎呀，豆儿，原来你35了，你们不知道吗？我告诉你，基本上我要不劝人的时候，不说我自身的年龄。基本要有人想不开了想跳楼死，我基本上我都把自己埋的这任马不死，让他一回头一瞅，哎，就这逼样的还活，好意思开直播，不要个逼脸，我活着吧。35是不饥渴？啥事儿没有？你们怎么的？你要跟我睡一宿？事儿呢？我不，他们都知道，我就一个礼拜总有那么几天精神病。那人家大姨妈都是一个月来一个礼拜的，完事你这大姨妈一个礼拜来一次，分开的。那个皮卡兜两条腿男人你要啊？我是吹牛逼的，其实我喜欢短的，我喜欢短的，别看短还能旋转，我不要太长的，不行，受不了。不戒烟了吗？让他抽一会儿吧，反正今天你们谁也别那啥了，我这一听着给我吓一跳，我还以为咋的了。不是，你们今天你们谁也别刺激他，谁也别打扰他，愿意干点啥干点啥，不愿意发弹窗就不发弹窗了，公平点，别老打跟这个连麦跟那个连麦，让他自己静静的待一会儿吧。每个女人我跟你说心态都有不好的时候，例如我妈抽风的时候比他还吓人啊。哈哈哈，兜姐威武，他是真伤心了。这个玩意儿就是这么回事，你们都得理解一点。难道就是说，说实话，别管现在比大 Q 大的还比大 Q 小的，你就没有一段就是刻骨铭心的爱情吗？对不对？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我没让人踹，我也没让人甩，我就是喜欢音乐，我就停不下来，别让我停下来。事儿都是没别的事儿，我没让人踹，我也没让人甩，我就是乐意唱歌啊，我呀，真啥事没有，没哭。你看，行，让他。你瞪吧，那俩大美瞳都掉下来了。你前头肚皮点第三个褶上面有一个美瞳，捡起来快给安上，快点，快点的，肚皮点第三个褶有个美瞳掉下来了，透明的，看着了。哎，您可别提了，您可别提了，你一说眼睛，我想起来了。来，你看我这眼睛，宣红宣红。你现在你戴的美瞳还是透明的？我戴的透明的，我戴的是隐形眼镜。别戴了，那不行。前一阵那地儿我还跟他们说呢，我说我那阵卖美瞳的时候，你知道那个玩意儿，我跟药房的一起去拿货，你知道一个美瞳啊，就现在就是这些主播有那戴那美瞳，一整就好几十，一整就几百块钱一对，你知道那玩意儿拿货价最贵的，到我们手里边拿回价最贵的一对才50块钱年抛。我跟药房的一起上货的，抚顺的药房的我都靠好几个，操，那我一瞅多吓人呢。所以说从来都别戴那玩意儿，要戴那个什么月抛的、季抛的，别买年抛，4毛黑木啊，真黑木、就是说的基本上眼角膜发炎呢，什么角膜磨薄了，都那玩意儿整。咱俩你俩长得好像啊，嗯，还行。那你再唱一会儿啊，我瞅你没事就行了，这七三火四搞了，完了脑瓜顶这红印下不去了，你妈太他妈坑人了，你这哎呸！完了，这啥声了？我没事。
哦，啥事没有？你回去开直播去吧。哎、你不，你不兄弟们，你不直播半天，你不直播直播一半跑来的吗？那你陪我坐会儿还是？没，我陪你坐会儿，那我就不跟你连麦了，我静静的搁下边躺一会儿。完了之后，那个你那啥吧，你干吧，干吧。一会儿歇会儿，把这印儿整一整，贴个土豆片啥的，跟脑袋上贴个土豆片啥。凌晨的一袭蓝镜，阳光里谁敢回应？我还不敢相信，没有你我的笑更美丽。那天听你在电话里略带抱歉的关心，我嘟的一声切得比你说分手彻底。淋湿的衣洗干净，阳光里晒干回忆，折好了伤心期，明天只和快乐出去。这爱的城市虽然拥挤，如果真的遇见你，你不必压抑我的笑，它无法代替。离开你我才发现自己那海角的眼睛流过泪，像躲不过的暴风雨，淋湿的昨天占据。离开你我才找回自己那海角的眼睛，再见爱情，我一定让自己决定。洗干净，阳光里谁敢回忆？折好了伤心衣，明天只和快乐出去。这爱的城市虽然拥挤，如果真的遇见你，你不必压抑我的笑，它无法代替。离开你我才发现那海啸的眼睛流了泪，当一个人看着电影是我不小心而已。离开你我才找回自己那海啸的眼睛，再见到你，我一定让自己决定。离开你我才发现自己那海啸的眼睛流过泪，像躲不过的暴风雨，淋湿的昨天忘记。离开你我才找回自己那海啸的眼睛，再见爱情，我一定让自己坚定。啥事没有啊？别鸡巴刷屏了，好好唠会儿嗑不行吗？别刷屏了，别扣包包了，没事啊。我唱会儿歌，我他妈真有事我就关直播哭去了，操！你能不能别他妈偷摸开直播？你还鸡巴隐身？我就寻思自己家人玩一会儿。是否对你承诺了太多，还是我原本给的就不够？你始终有千万种理由，我一直都跟随你的感受。我让你疯，让你去放纵，我以为你有天会感动。